木叶掩映成灰，而那水上木屋灵秀古朴，成为了生命的绿度。这种远山近水、有屋有树的搭配，使整个画面呈现出秋色的含韵和妙造的自然。画画的过程当中呢，觉得啊，你要想把一个东西画好，就一定要把它的都给摸透。那我们名山大川呢，距离我们很远，我们只能说去短期的去跟他互相的交流一下，真正的能够把他的这种山的性格的这种很透彻的了解，我们不具备的条件。所以转来转去呢，我跟我身边的山最熟，因为我天天都能看见他。段铁从小生活在燕山，这里记录着他的童年、他的成长、他的欢乐、他的悲伤。现在段铁用自己的心和笔去记录燕山的一草一木、一风一石。这种记录并不是简单的描摹，而是意象的泼洒。燕山中的每一棵树、每一朵花都已经融进了他的骨髓，化为了他的精神。因此他笔下的燕山就是他心中的燕山，而非某一片固定的景色。段铁以纯墨作画，笔致淡雅，格调清幽，使没有到过燕山的人也能感受到生命之境的出神入化。正如诗中所说，向闻西山美，心意独步群。不羁世所往，山水足清音。野道盘斜路，幽木自当春。石阶引岭望，一阶一长吟。作为山水画家来说呢，他所表现的地域和内容呢要广泛，南方有南方它的特色，北方有北方的特色，所以这个南北结合起来呢，就是更能丰富绘画这个所要表达的内容也好啊，形式也好啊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这些年呢，我们写生的比较多，因为山水画家对这个大自然的认识是非常重要的，当然有传统的基础，这是一种表现方法，就是在学习绘画这个过程中是，这是必然要上的一堂课。但是呢，就是面向大自然，这个呢，应该说同等的重要。和段铁一样，程振国也是生于北京、长于北京的老北京人，对于燕山，同样有着非比寻常的深厚感情。他经常到燕山去写生。但他更注意写境，把燕山中的清幽之境绘制得如蓬莱仙岛一般。在《幽谷图》这幅画中，我们看到了青山绿水的人间春色，更看到了依山傍水的世外之情。这种情、景、境的交融，正是中国山水文化所追求的最高境界。我还是想表达一种乡土气，乡土气，想表达一种就是有浓郁生活气息的一种场景。它这种山峦起伏，在大自然的这个时空里面，应当是也还是充满诗意的。所以呢，我在画的过程当中呢，我特别关注这种诗意，就是说在这个画面里面尽量的能够表达出有生活气息。刘永明画山水，不拘泥于名山大川，小山细流皆可入画。所谓绿树村边合，青山国外侠，他倾心于田园风光的旖旎柔美，忘情于乡村生活的古朴风貌。几只羊，几头牛，几座房屋，几岭小丘，
无不充满诗情画意，而在艺术方法上，他根据自己鲜明的色彩感觉，选择运用彩墨、大块面的渲染和侧锋的笔触相辅相成。夏日中充溢着绿色的书卷，三月里流淌着早春的气息，他那独特的淡雅色彩的使用，使得每一幅作品都仿佛刮出了一股乡村的清风，浮现着生活中每一处细节的温馨。诗的意境啊，说画中有诗，诗中有画，实际来讲画是无声的诗，诗是有声的画，所以说这表现出来以后呢，就给人一种联想，传达了画家本身的一种心声。哎，实际来讲，我说呢，绘画画的是什么？不是照搬自然的一种再现，而是感悟自然，表现画家的一种精神境界的一种心迹。江南好，风景旧曾谙，日出江花红胜火，春来江水绿如蓝。这就是于永茂眼中的美丽江南，而他笔下的江南却略去了所有的颜色，褪去了所有的华丽，只剩下一片空明，以致清远。他以画家之率性作画，以诗人之灵感取题，诗与画相映成趣，互正互补，一句